数，相识相爱相处。出门前试试天气什么温度，好确定自己穿哪件衣服。不能不管天冷天热只管哭，别让人家说的只要风都不要温度。起床起来跑步跑跑，上班做饭走路走走，逛街休闲读书读书，相识相爱相处。但是快乐热乎乎，大大天多晴了没有雾，对面你走来清清楚楚，脸上写着一点甜的幸福。起床起来跑步跑跑，上班做饭走路走走，逛街休闲读书读书，相识相爱相处。边干活边读书，真有点像我当年刚踏上文学之路时那股子不知死活的劲儿。好，真好。小翠儿，啊，若冰姐，哎，看什么书呢？谁偷了我的奶酪？是谁动了我的奶酪？对，谁动了我的奶酪？好看吗？好看。昨天晚上我就看了一遍了，开始啊还以为是破案的，后来仔细一看。原来是啊，童话故事。童话故事，哎呀，小翠儿啊，我觉得这本书对你来说可能是太难了。待会儿啊，我给你找几本通俗易懂的，你再好好看看。哎，啊，谢谢若冰姐。你想吃什么？我给你做去。不用了，我要一杯咖啡就行了。小翠儿啊，你一定要认认真真的看书，这样呢，才能找出和他们的差距。对于你一个初学写作的人来说，非常的有好处。哎，就是，我啊，昨天看完了这本偷奶酪的书啊，我啊就来了灵光了。来了灵光？嗯，那叫灵感。啊，对，灵感。我啊就够了一个思。你就够了一个思？嗯，你够了一个什么思啊？哎，保密。我打算给你一个天大的惊喜。哎呀，哎，不错。你是谁？你是谁？小翠。哟，亚军哥回来了。哎，等他们回来，咱们就吃饭啊。哎，好嘞。看书呢？嗯。哎呀，看看你看什么书啊？哟，蛋白质的女孩，维他命爱情，心灵的鸡汤，这怎么都跟吃的干起来了？都是若冰姐让我看的。哦，哎，那咱们今天吃什么呢？吃饭的时候你就知道了。哎，好嘞。亚军哥，嗯，我想请你帮个忙。没问题啊。虽然你没有在我的亲手栽培下走向成功之路，但是在你未来的成功之路上，我还是可以撒一滴汗水，流一腔热血的。说吧，什么事？等吃完饭，我想请你帮我把我的第一篇小说打印一下。你第一篇小说这么快就写出来了？天才呀、啊！天才呀、啊，天才在哪儿啊？远在天边，近在眼前。我们小翠儿的第一篇小说已经在咱们的小屋里诞生了，当当啦当，而且将要通过我的电脑打印出来。来，小翠儿，先拿出来，让我先睹为快。我就说嘛，这个小翠儿资质好，一定会成功的，我就是没想到这么快啊！这都是我慧眼识金，伯乐相马呀。当然了，
这跟小翠儿自己的努力也是分不开的。嗯，不过小翠儿啊，以后啊你可不能这样了，刚写完东西啊，怎么也得让我这个启蒙老师看看呢，好帮你改一改，他对我都保密呢。哎，不对啊。嗯，不太对呀。哎呀，怎么不对了？你想想啊，你说咱这若冰天天的把自个儿关在屋里忙忙叨叨的，撑死了也就在网络或者报纸上发一些对牛弹琴或者是无病呻吟的小文章，也没见他写过什么惊人之作呀，为什么小翠儿这么几天就一下子成功了呢？嘿，捧杀，完全是捧杀。你们这样肆无忌惮的吹捧小翠儿，我对他的前途很担忧的啊。妒忌，完全是妒忌。好了好了，我呢虽然比你们比别人稍微聪明那么一点点，但也算不上天才。嗯，这毕竟呢是我的第一篇小说，还有很多不成熟的地方。哎，欢迎大家批评指教。你看看人家天才说的话多谦虚。真是人不可貌相，海水不可以捧凉啊。好，我这就给你们端菜去。别你先坐着啊，你马上就成为大作家了，怎么能让你给我们端饭呢？这样吧，今天啊我们俩为你服务一把，哎，以后想服务都没这机会。今天作家和伯乐都在这歇，我们这些粗人给你们服务。走，你坐着你坐着。走，哎，汤来了。哎，小翠，这什么汤？粉条萝卜汤。哦，好好。哎，菜来了。小翠，什么菜？凉拌萝卜丝、清炒萝卜片、红烧萝卜块。怎么全是萝卜呀？就是，这萝卜吃多了会反胃的。没错，是不是咱们家伙食费不够了？哎，不是不是。今天你们吃了这顿饭，就能够深刻地体会到我第一篇小说的含义。你写的第一篇小说不会是旧社会吧？哦，我明白了，你肯定是在读小说之前让我们先吃一顿忆苦饭。什么旧社会啊，连我爸爸都没见过旧社会什么样子。小翠，那你到底写的是什么呀？谁偷了我的萝卜？我开始了，开始吧。嗯，小说《谁偷了我家的萝卜》，作者谢小翠。也别瞎鼓掌，又不是听演唱会。继续。小说。谁偷了我家的萝卜？作者……哎，停停停停，前面就不用再重复了啊，直接从那个正文开始念啊。我小翠家住在陕北一个疙疙瘩瘩的山坡坡上，山坡坡上有很多绿格盈盈的叶子，那是我家种的萝卜。二狗子家住在山坡坡对面的山洼洼里，他家有很多小羊。小羊满山跑啊，跑到了我家的山坡坡上。二狗那破锣一样的山歌对着我家的窑洞唱，唱得我心里直痒痒。哎嘿哟吼吼，羊肚子儿的手劲儿哟吼。哎呀，行，停。我停不住啊，你今儿这萝卜吃多了。不是说你，我说小翠儿呢。啊，我还没念完呢。哎，不是，我知道，可是小翠儿，你这是小说吗？是啊，我昨天写了一晚上呢。可这小说怎么念着念着你就想唱起来了？哎，你这小说到底想说什么呀？谁偷了我家的萝卜啊？哦，那到底是谁偷了你家的萝卜呢？二狗家的羊。太美了，真是太美了。哎，葛亚俊，你是说小翠儿这小说？嗯，啊，不是，我是说那个小翠儿的歌唱得真美。嘿，别冲我打嗝，一股萝卜味儿。你不也一样吗？我这被他传染了。怎么？小翠儿，
我都被你感动了。不是，行啊，我们今天是要听小翠的小说，你们几个怎么拽着拽着都说他那个歌呢？对对对，小说、就是那个小翠啊，你这个小说啊，他这个小说啊，他基本上就是一篇小学生作文。不过我发现啊，小翠除了唱歌，他学其他东西，也就是瞎子点灯白费蜡。但是呢，但是什么？但是我还没想好呢。不过呀，不过什么？等我想好了再告诉你。美丽姐，哟，怎么了，小翠？你怎么哭了？坐坐坐。没有，不过快了。刚才若冰姐把我狠狠的给骂了一顿，说我的小说写的太烂了，给她丢人，还说叫我以后不要跟她再学了，也不要告诉别人我跟她学过。哎呀，不学就不学了，反正你也不是那块料。再说了，女孩要像她那样整天愁眉苦脸的，将来也嫁不出去呀。小翠，我觉得你歌唱的真挺好听的，你再给我唱一遍吧。行，不过我有个条件。小丫头会讲条件了，你说吧。美丽姐，我不想再做家政服务员了。不做就不做了吧，你还可以回去继续当你的歌坛天后。不行，我跟我爸说了，就是石头牛也别想把我给拉回去。不回去也好，这么大城市干什么不行呀？我想跟着你。跟我？嘿，跟我干什么呀？我想跟你学演戏。你演戏？小丫头，你以为什么人都能演戏吗？你知道姐姐这么多年受了多少苦吗？我不怕受苦。哎呀，我受了多少委屈啊，我也不怕受委屈。我遭受了多少大牌的白眼呢？哎，我也不怕白眼。什么是大牌啊？大牌你都不知道啊？哎呀，大牌不就是……哦，我知道了，红桃尖儿。还配呢？大牌就是像我这样的。像你这样的我就更不怕了。那你真的想跟我学？真的。行，那你就从最底层做起，先当我的助理吧。助理？什么是助理啊？就是我在拍戏的时候你处理我的生活事务，吃喝拉撒睡。哦，那不还是保姆吗？那可不一样啊。你想想，泽塔琼斯的保姆和冷若冰的保姆一样吗？惠特尼休斯顿的保姆和葛亚军的保姆一样吗？你说的那两个人我都不认识。这么说吧，过去伺候皇上的人和伺候老百姓的人一样吗？这么说你明白了吧？哦，明白了。不明白。哎，今儿吃什么呀？我都快饿死了。鸡汤。嗯，肯定有鸡汤，一开门我就闻着鸡汤味儿。我怎么闻不见啊？今天我同事约我去吃寿司 AA 制，我都没去，我专门回来吃饭。我觉得小翠现在做饭做得越来越好，就像我妈做的。哎，你难道有一个像小翠这么年轻的妈？那一定是后妈。去小翠怎么把鸡汤端到美丽屋里去了？不是啊，她怎么？哦，可能是徐美丽病了，人小翠给她做的病号饭，给她端到房间里很正常嘛。那这么说的话，那我也病了，我这头疼鼻塞的，我连鸡汤味都闻不见了，闻都闻不见了，你吃它干嘛呀？再说鸡汤喝不着，也就吃点鸡肉吧。
小翠，来。她病得怎么样了？谁呀？徐美丽啊。美丽姐，她没病啊。没病啊？没病，你给她炖什么鸡汤啊？哦，她今天拍戏啊，有点累了，我就买了一只老母鸡，给她炖汤补补身体。嗯，那你难道没有看出来我今天也是很不舒服吗？你病了？啊，那你刚刚不去医院呢？哎呀，没事儿没事儿，不用去医院，我呀就是浑身没劲儿，估计啊，喝点鸡汤就行了，哎，吃点鸡肉就行了。哦，那你们等美丽姐吃完了再吃吧。啊，哎，等会儿，我们吃徐美丽剩下的。看美丽姐今天的胃口还不一定剩下呢。哎，我告诉你们，我今天去美丽姐的拍摄现场了，我这才知道当演员啊也是一件挺不容易的事儿。好，小翠，我知道他们挺不容易的，那个他剩不剩下呢咱也不提了啊，咱赶紧开饭吧，我真是快饿死了。你们还没吃饭呢？你不会说你还没给我们做饭呢吧？我为什么要给你们做饭啊？你为什么？你是我们请来的呀。对呀。啊，行呀，这若冰姐没告诉你们啊？什么呀？我已经辞去了家政服务员的工作。辞了？我现在是美丽姐的私人助理。你们还不恭喜我啊？恭喜你。对呀，啊，恭喜我再也不用学电脑练健美写什么没用的文章了。怎么会是这样呢？我早知道这样，我还不如……哎呦，我的寿司啊！寿司，你们城里人也太娇气了，少吃一顿不会寿司。回来了。美丽姐，你先在这歇会儿，我给你泡杯茶。哎，先别急着泡茶，先给我捏捏背。哎，哎呦，啊，轻点儿。对了，小翠，啊，你要拿准那手劲儿，这可不比你在农村干乡下活儿啊。哎，我知道了。美丽姐，你说下午，我主演的那个农村姑娘还行吧？什么主演啊？你那是客串，就是个群众演员。哦，客串的群众演员。那个导演说，我喊的那个嗓子特别亮。你也就是嗓子亮点，其他的你还嫩着呢。哎呀，咱小翠也开始演戏了啊！不咱咱的。别不拿自己当外人啊。是那个导演啊非让我演。哦，是吗？小翠啊，演的什么呀？是一个勇斗流氓的农村姑娘。是吗？啊，你让流氓给调戏了。没有，是流氓正在调戏美丽姐，被我给看见了，我上去大吼一声，小翠怎么不捏了？别光顾着聊天，看看日程表，下午有没有我的戏啊？下午没你的戏，有我的戏。啊？怎么还有你的戏啊？是导演说的，晚上有你的戏。啊，那我先歇会儿吧。把茶泡好了，送到我房间里来啊。哎。这自打美丽有了小翠这私人助理以后，好家伙，这谱这越来越大。见过谱大的吗？见过谱大的，我就是没见过谱这么大的。小翠，你帮我听一下，我这片尾曲练了好几天了。行，你唱吧，我听了那么多遍，我都会唱了。啊，睡。
了，今儿怎么火辣辣的？你不会这两天练歌把嗓子给练坏了吧？不会吧，我明天就要试唱了。哎呦，我这好不容易争取来的机会啊，我要是不行的话，他们就要换人了。哎，美丽姐，你可别着急，你着急就上火，谁上火就着急，这着急上火，吃药就不管用了。药，给我拿点药，给我拿点药。美丽姐，来，药来了，赶快吃点。完了，一点都唱不出来了。小翠，你说我这艺术生命是不是就此完结了？哎呀，导演，抱歉，抱歉。哦。喂，找徐美丽啊？她不在。不，她睡觉呢。不，她在练唱呢。对。我是她的私人助理。我叫小翠，对，导演呢？您听成我了哈，您让我通知他一声，明天的录音取消了，取消了，你可以休息几天了，行，谢谢，好，导演说什么？说什么呀？导演说。这首歌不让你唱了，唱片公司换新人了。他们可能是嫌我老了。哎，我怎么就老了呢？我才20岁出头啊！我还以为我这次能火呢，谁知道人没火，我这嗓子火了。美丽姐，出来吃点东西吧，我给你熬了小米粥。哎，你这美丽姐前两天不是还扯着嗓子唱歌吗？今儿怎么感觉跟睡过去似的？我也觉得这两天清静多了。美丽姐啊，她伤心了。哟，怎么了？为什么呀？他们那部戏的主题歌不让她唱了。哦，就是她前几天扯着嗓子唱的那首歌。嗯，那我觉得不让他唱就对了。那歌要是让他唱啊，那戏准砸。你想啊，那哪是唱歌啊，整个是一吼歌。那美丽姐为了唱那首歌把嗓子给唱坏了。那小雏鸡非得学公鸡叫，那嗓子不坏才怪了呢。我不许你这么说美丽姐。那好，不说就不说。啊，对了，小翠儿，给我也盛一碗小米粥好吗？去。小翠同志对你这种大义凛然的态度我太钦佩了。好，美丽现在需要什么？需要同情、理解、支持。她现在这种心情，这小米粥啊，她是喝不下去了。那怎么办呢？我喝呗。美丽姐，你们不用安慰我、同情我。我知道他们是嫌我老了，我怎么就老了呢？我才20岁出头，我以为我这次火了，没想到人没火，嗓子火了。这几句话你昨天好像说过了。小翠儿，这人受了刺激啊，一般都这样。哎，对，祥林嫂就这样。我知道他们是嫌我老了，我怎么就老了呢？我才20岁出头。美丽姐，你没事吧？我没事儿。我知道你是美丽，我求你了。我昨天做了一个梦，梦见唱片公司专门派人来接我，还捧了一束鲜花。我知道梦都是反的，只有星期五的梦才是真的。哎，昨儿星期几啊？今天星期天。我问你昨儿星期几？星期天的前一天是星期几，还用问吗？来了。我是唱片公司来接人的。唱片公司？你是来接我录音的吧？是啊，我的车就在楼下。我的梦是真的，我的梦是真的。美丽姐，你的嗓子。我嗓子怎么了？嗓子好了。
我的嗓子不哑了。你是？我就是你要接的徐美丽呀、啊！你等等我，我去化妆。徐美丽，哎，小姐，搞错了吧？啊、没错呀，我就是徐美丽呀、啊。对对对，她就是徐美丽。对呀、啊，对对对对对，我能证明，哥们儿，她确实是徐美丽，她肯定是徐美丽。我相信她是徐美丽小姐。嗯。但是我要接的人不叫徐美丽。嗯，根据公司给我提供的地址和姓名，嗯，我要接的人是谁呀、啊？谁呀、啊？谢小翠小姐。哎呀，对不起，您一定是走错门了。哎，我们这儿没这人。哎，等会儿，等会儿，等会儿。啊，谢小翠就是咱们小翠啊。啊，对呀、啊，对呀、啊，我就是谢小翠啊。哎，你好。哎，你好，你好、哎！我的车在下边等着。我就知道，他们是嫌我老了。我觉得小翠对你的态度太好了，像你这种没童心的人不应该给。谁偷了我家的萝卜？那到底是谁偷了你家的萝卜呢？搞笑的，不知道。什么呀？我啊。已经辞去了家政服务员的工作，我现在是美人，美人，我现在是美人的美人姐姐。给我拿点药，给我拿点药。哎呦，药没了，药呢？走。小说《谁偷了我家的萝卜》，作者谢小翠。行，小翠儿，你这小说呀、啊，他这个小说啊，你这个小说啊，边干活边看书，真有点像我当年刚踏上文学之路时那股子不要。山是风，和风还是季风，人总在风中。哦耶耶，是山是风，顺风还逆风，人总在风中。哦是风，晚霞也是风，人总是一路随风、哦哦、流星是风，眉松也是风，人总是迎着是一阵风，风啊风，东风西风南风北风，风啊风，世上就是一阵风，世上就是一阵风。